我係陳20，一個鍾意下廚嘅女仔。查問愛心助農活動正在進行中。我已經食到得。Em được coi và tiết kiệm lắm.
好吃好吃，怎么说？有意思，おいしい。我意思。你很帅。handsome。very good。不是英语吗？你在说的是日语吗？其实不错。走，赶紧，跑去。